本期讲解一个外面收费188的最新无人直播防飞实时软件扬声器转麦克风教版，包含软件和教程。这款软件是更改直播伴侣 OBS 播音播放音频软件或者是播放音乐软件，注意是降低账号飞实时的概率，让系统降低检测出飞实时，不是说用这款软件就不会飞实时了啊。搭配这款软件使用效果更佳，设备要求电脑，操作简单，有视频一看就会。这是下载之后整套教程以及视频课还有这个软件，一看就会，非常简单。如果需要买套课程的话，大家同样打开视频说明区的这个网址，然后搜索标题的关键词，比如说是防飞实时软件，就可以下载本套教程了。